看你们。开始。前赤壁赋，作者苏东坡。人去之秋，切既望。苏子与客，泛舟游于赤壁之下。清风徐来，水波不兴。举酒祝客，诵明月之诗，歌窈窕之章。少焉月出于东山之上，徘徊于斗牛之间，白露横江，水光接天。纵一苇之所如，临万顷之茫然。浩浩轰如凭虚一峰，而不知其所止。飘飘忽如一世独立羽化而登天。于是饮酒乐甚，扣舷而歌之，歌曰：桂棹兮兰桨，寄库明兮树流光。渺渺兮予怀，望美人兮天一方。客有吹洞箫者，以歌而和之，其声呜呜然，如怨如慕，如泣如诉，余音袅袅，不觉如缕。舞幽壑之浅蛟，泣孤舟之嫠妇。苏子悄然正襟危坐而问客曰：何为其然也？客曰：月明星稀，乌鹊南飞。此非曹孟德之诗乎？西望夏口，东望武昌，山川相摇，欲呼苍苍。此非孟德之困于周郎乎？放起复进入下江陵，顺水而东也。竹庐千里，旌旗蔽空，诗酒临江，横槊赋诗。故一世之雄也，而今安在哉？况吾与此渔樵于江渚之上，与渔虾而有一路。驾夜之扁舟，举瓢樽以相酌。寄蜉蝣于天地，渺沧海之一粟。哀吾生之须臾，羡长江之无穷。携飞仙遥游，抱明月而长终。知不可乎？骤得托遗响于悲风。苏子曰：客亦知覆水与月乎？逝者如斯。
而未尝往也。隐去者如彼而苏莫嚣张也，盖将自其变者而观之，则天地憎不能以一顺；自其不变者而观之，则吾与我皆无尽也，而又何羡乎？且夫天地之间，物各有主，苟非我之所有，随一毫而落去，为江上之清风，与山间之明月，而得之而为生，沐浴之而成色，取之无尽，用之不竭，是造物者之无尽藏也，而微子之所共是。特喜而笑，其然耕酌，摇河寂尽，悲寒狼藉。相与枕藉乎？舟中不知东方之既白。相与枕藉乎？舟中不知东方之既白。OK。太棒了，哎呀，说的太好了。下回再来，我再拎着后吃必赋，后吃必赋。下回再来，前出之表；下回再来，后出之表。赶紧预定下次，预定下次。能不能感染你？就说你不懂，能不能感染你？能。就这气场，这氛围。对，能氛围感染。听不懂没关系。外国人，火星人坐着，我得上本书房候纸去了。你看吧，你正表演我了，你看都这么大，真够简单的，对不对？这么简单，我们还有15分钟呢。咔咔咔，手机这发电机电都用了。让我念还得念会儿。李露姐，这么简单。可以，来吧。大碗的喝酒，大块的吃肉了。来来来，下一项，继续下一项，来。可以，可以点赞。